周连唱三天，经过一天休息后，五日继续登上小巨蛋开唱，唱了招牌嗨歌三天三夜，让全场气氛是燃炸到极限。我希望你们明天上班也有这样的声音跟精神。我祝你们明天酸痛，祝你们明天沙哑，这样。你说过来，他刚刚是不是过来？你怎么那么随性啊？可是我觉得，但我觉得你真的很凶哎，我好喜欢哦。怎样？你说过来哦，但我只能在这边啊，好不好？你不会自己买前面一点吗？好啦，开玩笑啦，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开玩笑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我知道你们抢票很紧张，对，我爱你，真的。好了，我们不要吵架，我们和好。我想要每一首歌都唱到，可是唱每一首歌都唱，不可能是。三个小时的时间嘛，对不对？是吧？唱，全部唱这样子，全部唱也不会是这个票价吧？好啦，开玩笑啦。我知道大家一定不会希望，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演唱会，然后影响到邻居。我在想，哎，好像如果在地上这样子，然后不要跳呢，它怎么动？就这样，这样有没有？这样好像也可以嗨。然后这种感觉很像稻草人，所以我想啊，那我就教你们，就在这边就是稻草人，就是微风的时候是这样，小小的慢歌。然后中快板的时候就这样，然后像某天某夜的时候就这样，一直这样蠕动，有没有？但是你的脚一直黏住，有没有？我们今天呢，就是全场就是稻草人。